作者：小溪，来源：环球网。对越南没有像对日本那样做。太平岛图，台媒资料图。台海巡署日前发布公告称，太平岛驻军将于11月21至23日在太平岛环岛海域进行每季度一次的实弹射击演习。此前针对太平岛驻军演练问题，越南外交部曾屡次表示抗议，甚至有越南网友叫嚣越军两个小时内就能夺岛。据台湾联合新闻网22日报道，台海巡署当天应即回应越方抗议称，演习将照常举行，并警告称，如果有敌人要攻太平岛，就必须付出相当大的代价。台湾联合新闻网报道截图，台海巡署表示，不能因为越南无理抗议就停止训练与实弹射击，并强调称，为维护领土安全与完整及强化太平岛防卫能力，每年会定期实施射击训练，并依规定完成射击通报，且射击区域并未危及其他国家和地区的航行安全，也会由外交部依照惯例知会周边国家。太平岛驻军将举行实弹射击演习。图，台媒。台海巡署还透露，此次在太平岛进行实弹射击的火炮包括40炮、120波炮、40榴弹枪等各式火炮与轻兵器实施射击。根据射程，120迫击炮最大射程为6100米，40高炮 L60 则有7160米，也就是说，并不影响周遭国家。今年8月，台军在太平岛举行例行实弹射击训练时，也引来了越南外交部的抗议。据越南国家通讯社 VNA 报道，越南外交部副发言人阮芳查当时在记者会上对此事十分不满，声称台湾在太平岛进行实弹射击演习，又侵犯越南主权且影响周边飞航安全之嫌，恐造成南海局势升高。早在2016年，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就此事曾强调称，南沙群岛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两岸中国人都有义务维护好祖产。